呀。您拿过来，您别强行擦鞋。跟我我以后我看见他们我就跑。就准备报警。No。家的油管上面批评这些人。新脚干嘛？我是 Becky。如标题所见呢，这一期影片又要来讲越南的神之骗术。没想到这类影片居然还可以出到第2集。上次呢，我出了一支防抢防骗的影片，反应非常的热烈，观看数呢已经来到11万了。不过呢，这边还是要先打一下预防针，因为上一支影片收到超多留言，有人分享自己的亲身经历，也有人准备到越南旅游，但看完影片整个被吓歪，甚至呢有人无限上纲，开始谩骂整个国家。所以我觉得有必要做一下平衡报道。绝大多数的越南人呢都是很热情善良的，影片里提到的都是少部分人的极端恶劣行为，只是这些人就是针对外国观光客，所以会出现在游客比较集中的地方。出门旅游呢都有一定的风险，我也告诉你们坑在哪里了，你们避开就好了，没有必要以偏概全乱骂。好的，那我们的影片就正式开始啦。越南的天气很热，观光客很喜欢喝冰冰凉凉的椰子。在市区的观光景点可以看到这种挑着扁担的椰子小贩。我最常看到的是在里德中的胡志明市博物馆外面，他们就固定守在那边。如果有外国观光客经过的话，就会跟上去搭讪，来跟大家说一下他们的套路。一开始他们会假装很友善，跟你说要注意安全啊，小心包包啊，小心手机之类的，或是问你要去哪里啊，帮你指路。再来呢，就把扁担直接放到你的肩膀上让你拍照，然后就会自顾自的开始剖椰子强迫购买。问他价格呢，可能假装听不懂不回复，或是用英文说 $15,000， 然后结账的时候收$50,000。外国人这时候就会觉得，哎呀，是不是我刚刚自己听错啦？但不是他们的英文发音有问题，他们就是故意的，或者是说啊，他要收工啦，免费送你椰子，又开始自己剖起椰子塞给观光客。游客呢又不好意思不付钱，问的价格呢，结果就是5万。外国人呢通常都会被价格吓到，但也只能无奈付钱。这一次呢，我也出了外景，冒着危险深入敌营，走，一起去看看吧。Hello， 我现在在胡志明市博物馆的旁边呢，想要来实测一下这一边的椰子小贩呢到底怎么宰观光客的。我今天还特别打扮的比较像观光客一点，我还穿上了球鞋，带了一本旅游书。这样有看起来像观光客吗？那我们就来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吧。走，这里已经看到椰子小贩接近观光客，提醒他们要把手机放到口袋。Museum？ Hồ Chí Minh Museum。啊 ，Ho Chi Minh Museum。啊 ？Open。啊 ，entrance 啊？哦 ，OK。Where you going now？ 啊 ？Where you going？ Museum。OK。Where you from? Taiwan. Coconut? How much is it? $150. 150? 115. 50. One coconut for 50. $50. Same line. Oh, 50. It's a little bit expensive. Same economy. I'll go to museum first. OK， 就是胡志明市博物馆。哇，今天外面的这个小贩超级多哎，就是有2个卖椰子的，然后大概有3、4个就是在刷鞋的。那刚刚已经看到有一对中国家庭的鞋子已经被脱下来刷了，那个先生明明穿的就是凉鞋。那为了不让他们怀疑呢，我还是买票进来了胡志明市博物馆。他开始要35万，我说太贵了，不给。他说30万，我说不给。然后他说20万，我说不给。所以他刚刚是直接脱你的鞋吗？对，直接脱。天啊！我都来不及反应。然后后来脱我的鞋，我就喊了一声，反正我就骂了他一下，然后他就走了。后来有给钱吗？我只给了他5万。5万，对他们好像一般都是要20万，对，跳起来。他跟你要了30万，就这样擦一擦，就说30。35万是多少？大概要100人民币了。后来他就要到20，我说不行。后来他问我要10，我说没有，我说只有5万的。然后他就很生气，说我只有5万，你爱要不要？所以他们没有先报价给你。嗯。就是直接拿，他就拿上交，过来交。他就看到是其他国家的人。我们买椰子，他上来就给我们。那椰子呢？椰子买多少钱？就44人民币两个。那也挺贵。就15万两个。
15万2个椰子，很贵很贵很贵。一般路边就是1万5嘛。刚刚他有问我啊，他跟我报5万，你们是15万2个。这是客太多，我们是看见他提醒我们，他要对在外面。对，他的套路就是这样。哎呀，这里这是套路，他就是先跟你说，哎呀，你要小心包包呀，然后小心什么，就是很友善这样子。你们觉得他人还挺好的？我觉得人家提醒我手机，我还心里头我觉得对你就会放下戒心，对不对？专门想跟他买2个椰子。哦，对你就会放下戒心。对，我最后就只给了他5万。哇，那你算是比较，因为有的外国人怕事嘛，因为怕他们凶啊什么的，然后就会说好给你。就准备报警。你这个太牛了。他太过分了，我们这儿买椰子，他上来就给你拿。而且这个是拖鞋，又不是皮鞋。一定要踩脚，你看他摸你，你就脚都不动，跟我就我以踩手了。后我看见他们就跑。你们是中国过来的吧？等我11要放假了。对对，刚过来的，今天刚过来，明天强行擦鞋。他的油管上面提醒。ありがとう。哦，no need no need。No problem no problem。It's okay, it's okay. No need, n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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 need. 刚刚我一走出来的时候呢，旁边的这个擦鞋的立刻走过来指着我的这个鞋子，但是因为我这是球鞋嘛，它也脱不下来的，所以呢，他就拿着一个小刷子，然后就指着我的鞋子上面的一个地方，估计就是说，哦，帮你刷一下，帮你刷一下。我这个鞋超新的，开始穿了第3次吧，超级干净的，所以他可能估计一刷就可能要跟我收一个20万啊、30万的。刚刚在影片里面呢，也有看到很多擦鞋工，这跟椰子炸鸡呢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我很常在槟城市场附近看到这些擦鞋工，没想到那一天去胡志明市博物馆外也有好几个，他们手上呢就会提一个小工具箱，看到外国人呢就会上前询问要不要擦鞋啊。他们的操作模式呢是一开始说擦鞋的费用是2万，客人也同意了，结果在擦鞋的过程中呢，他就自己修补了一些地方，也没有问过客人。最后就说要收10到20万，超傻眼的。有一些呢更恶劣的，就会直接抢走客人的鞋子，就像那一天遇到的中国家庭一样。之前在河内有一个澳洲女游客被擦鞋工拉着脚，硬生生的脱掉她的凉鞋。一开始说要修理的费用是10万，最后要价是90万。那个女游客说比她买一双新鞋还要贵。如果你不愿意付钱的话呢，这些擦鞋工就会开始叫嚣，然后打电话叫同伙来助阵。连越南本地人都害怕，所以通常都会付钱了事。这其实不是单一的卖家，他们就是一个集团，而且都已经划分好区域了，大致就是分布在第1郡和第3郡，统一宫啊、战争博物馆啊、胡志明市博物馆都可以看到。之前有记者潜入这个组织，组织老大呢就教他卖给本地人的价格是1颗椰子2万，如果是遇到外国客呢，就要迅速的把椰子塞到他们手里。客人问起价格呢，就伸出手指，1根手指代表10块美金，5根手指代表5块美金。老大还现场示范给卧底记者看，马上宰了2个观光客。也说啊，他一天的收入大概60到70万，甚至更多。那如果观光客不付钱的话呢，摊贩就会抢走钱包，明目张胆的拿钱，或者是绕同伙来，而且他们手上都有砍椰子的刀啊，外国观光客也惹不起，就摸摸鼻子付钱。我有在脸书限动问大家有没有跟这些人买过椰子，然后买多少钱？粉丝回复的价格呢，大概也是5到7万，招数也跟刚刚说的差不多，摆明呢就是抢劫行为。很多本地人也知道这样的状况，但敢怒不敢言，所以大家在路上看到这一些椰子卖家和擦鞋工啊，记得千万不要理他们哦。好啦，那这一期影片就到这里啦。如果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就麻烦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那我们就下一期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